咱们今天呢来说一件因为爱情测试而导致的血案。这个案子的主人公呢叫张天培。张天培可以说是一位不折不扣的高富帅，人家出身豪门，长得呢很帅气啊，很英俊潇洒，还是名牌大学毕业。他的父亲叫张世杰，当年是辽宁省沈阳市一位很成功的地产商。可以说呀，张天培人是含着金钥匙出生的。不过呀，别看人家出身豪门，但是啊，人没有那些纨绔子弟的不好的习气，非常的质朴，为人呢很实诚。随着越来越大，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了，他呢也一直期待着能拥有一份纯粹的爱情。2012年3月份的时候，张世杰派儿子跟公司的一名高管到鞍山组建分公司。在公司里边啊，张天培就是以普通员工的身份工作的，除了那个公司高管之外，谁都不知道啊，说张天培是张世杰的儿子。后来张天培他们呢就招聘进来了一批新员工，其中有一个23岁的女孩子叫周惠子。这周惠子呢大学毕业不久，长得很漂亮，气质很好，还会弹钢琴，所以在面试的时候就让张天培眼睛一亮。周惠子正式来公司上班以后，张天培就开始主动的接近她，而周惠子啊也对张天培有了一些好感，毕竟张天培阳光帅气，很正直，为人呢很热情啊，愿意帮助人。尽管周惠子不知道张天培是老板的儿子，就单纯的认为张天培这个人很优秀。一到了周末，张天培只要不回沈阳，都会约着周惠子一起吃饭。张天培呀，真跟一些豪门富二代不一样，好多人啊说有钱了，请喜欢的女孩吃饭，那去5星级大酒店，去米其林餐厅。张天培不是，每回都带着周惠子就去一些大众消费的普通饭馆。有一回吃饭的时候啊，张天培就故意跟周惠子说：我呀是从小地方出来的，现在在鞍山连自己的房子都没有，我怕你以后跟了我会吃苦的。周惠子呢因为喜欢张天培，人也感觉无所谓，就跟他说了，没房子不是问题啊，我爸妈就我一个女儿，他们特别希望我结婚之后能跟他们一起生活。张天培当时听得这个开心呐，你看我说我什么都没有，人家都无所谓，这就证明我们是纯粹的爱情啊，这是他从小到大梦寐以求的这种恋情关系。虽然张天培刻意隐瞒着自己的身份，但是啊，周惠子很聪明，平时在公司里面看到张天培一举一动，慢慢的周惠子还是察觉出来，我的男朋友身份似乎非同一般。所以到了2012年9月初的一天，张天培就小心翼翼地跟周惠子坦白了自己的身世。周惠子听完之后就很疑惑，看着张天培说：你干嘛跟我隐瞒呢？难道你认为我跟你在一起是贪图你家的钱吗？张天培赶紧解释啊，惠子，实在是对不起，我这么做没有恶意，我就想找一份不掺杂任何杂质的纯净的爱情。那你找到了吗？当然了，现在找到了。惠子，你跟那些拜金女孩不一样，我喜欢。哼，这么说，我一不小心抓了个富二代呗。行了，我原谅你了。张天培本以为女朋友会生气，没想到周惠子一点儿也没怪罪他，反而呢，周惠子的情绪里还隐隐约约有着那么一点惊喜。顿时啊，张天培这心里也稍微有那么一点失望。
这年国庆节期间，张天培把周惠子就带回了沈阳，到了自己父母家。周惠子落落大方的，又有礼貌又有教养，一看这个女孩子有气质有能力，所以张天培的父母对她也很满意。回到鞍山之后，这俩人呢，这恋情也是迅速升温，就开始同居了。可以说热恋之中的两个人每天都是甜蜜，每天都是温馨。到了12月中旬的时候，张天培呢，因为公司的公务要去深圳和香港出差，回来之后啊，就送给了周惠子一个包。那包呢，是从中英街买回来的一个普通的挎包，不是什么 AUV 啊、香奈儿啊，是吧？可是周惠子却很开心，他认为只要张天培有这份心思就行了，至于这东西好坏，是贵是便宜没关系。临近年底的时候，张天培呢要买礼物答谢客户，周惠子啊就建议张天培说，你买东西的时候应该一视同仁，不要大客户送好东西，小客户你就给人送一些不值钱的东西。张天培就跟他说，你懂什么呀？送礼啊，要因人而异。这时候周惠子突然就想起来他送自己的那个包了。这张天培不说这句话，他感觉无所谓，可他说了这句话，周惠子突然感觉这心里啊就不舒服。那你送女孩子礼物也是因人而异吗？如果是富家女孩，就用一线品牌呗，对我这样的普通人家的女孩，地摊货就打发了呗。张天培一听更不愿意呀，你胡说什么呢？恋爱和经商有可比性吗？俩人呢，你一言我一语，弄得挺不痛快，不欢而散。2013年过完春节，张天培呢从沈阳返回鞍山，就发现周惠子啊多了一个新的香奈儿的钱包，就问他这钱包哪来的？原来啊，在周惠子和张天培恋爱不久之后，有一个男孩子也向周惠子表白了，但是呢被周惠子给拒绝了。现在这个男孩啊要去南方发展，所以啊就把之前买给他但一直没送出去的礼物就给他了，当做纪念。周惠子呢原本也不想要，可是见对方这个男孩子很真诚，你再驳了人家面子也不合适，毕竟以后也见不着面了，这么着就收下了。跟张天培解释完了，周惠子啊又漫不经心地说了一句，其实当初啊他想跟你竞争，但一听你的家境和实力，他自认为比不过就撤了。经女朋友这么一说，张天培这才想起来，他们开始交往不久之后，有一段时间周惠子显得心事重重。看来啊，周惠子当时就在那个男孩和我自己之间犹豫徘徊着，不知道该跟谁谈恋爱。直到我后来说出了我的身世，周惠子这才坚定地成为了我的女朋友啊。想到这儿，张天培是浑身打了一个冷战啊。他这心里啊就坚定了一个想法，周惠子一定是知道我是富二代之后才选择我的。渐渐的，他就对两个人爱情啊产生了强烈的怀疑，我们这到底是不是纯粹的爱？我是不是因为我爸，因为我家的钱才让周惠子跟了我？思来想去，他想起来了一个好朋友韩小雨。这好朋友呢马上要回鞍山，其实啊人是在澳大利亚工作生活的，因为公事才回一趟鞍山。张天培就想找韩小雨聊聊，让他帮忙对自己和周惠子的爱情做一个测试。一开始呢，韩小雨不想插手他们之间的感情，张天培却一再坚持，小雨，我的好兄弟，这个测试对我很重要。经不住张天培整天的软磨硬泡啊，
韩小雨只好无奈地答应了。俩人商量好之后，张天培跟周惠子一块儿请韩小雨吃饭。在女朋友面前，张天培把韩小雨的家事猛吹了一通，一顶顶高帽子让韩小雨自己呀都很尴尬，哈哈，明明没有的事儿，这家伙把我吹的啊！周惠子对韩小雨的身份没太在意，倒是对他刚从澳洲回来这一点很振奋。原来啊，周惠子从小就对澳大利亚很向往，不停的就让韩小雨给他讲一讲澳大利亚的民俗风情。张天培一瞅机会来了，于是呢就跟他说：惠子，你那么向往澳洲，你就加小雨为微信好友呗。周惠子一听，当时就加了韩小雨的微信。韩小雨回到澳大利亚以后，在张天培的催促之下，开始和周惠子进行微信互动。经过一段时间跟周惠子的接触，韩小雨了解到周惠子啊确实深深地爱着自己的男朋友，不过有时候呢会时时小性子，这是个好女孩。再一想，我跟张天培这做法太阴暗了，于是啊他郑重其事地跟张天培说：天培，周惠子是个单纯的女孩，你别再胡思乱想了，赶紧把人家娶回家吧。听好朋友这么一说，张天培啊感觉很欣慰，对女朋友的这个测试，这也算是取得了圆满成功啊。他就开始考虑跟周惠子结婚，并且征得了父母的同意。2013年五一劳动节期间，两家父母啊就见了面了，然后呢正式开始筹备婚礼。可是眼瞅着就要结婚了，张天培又开始不放心了。他决定啊在婚前对女朋友再进行一次重量级的爱情测试。2013年5月16号这天中午，张天培找到了周惠子。他跟周惠子说：惠子，咱们的婚礼得推迟了，家里发生了很大的变故。周惠子回到公司之后，发现公司里面呢也是人心惶惶的，这又是唱的哪一出呢？那么最终又怎么会导致血案发生呢？上期节目咱们说了，张天培就跟周惠子说：哎呀，家里边啊出了变故了。周惠子到公司这么一看，公司上下也是人心惶惶。原来为了让这个爱情测试更逼真，张天培通过亲信在公司里边放话，说总公司现在财务困难，希望大家能够同舟共济，还借机辞退了几个平时就看不上眼的员工。这时候韩小雨呢正好也回到国内啊，就兴高采烈的准备参加他们的婚礼了。张天培又跟韩小雨说出了自己的测试计划，韩小雨听的呀那是直皱眉呀，他苦口婆心的就劝张天培，我说哥们儿，你见好就收吧，你这样对惠子不公平。可甭管他怎么劝怎么说，张天培一概不听，一意孤行。韩小雨呢又找到了周惠子，想进一步了解一下情况。周惠子啊就很伤心的向韩小雨说了婚礼延期的事儿，还有张天培家里的变故，还跟韩小雨说了，你要有时间去安慰一下天培吧，你是他最好的朋友。见张天培那么一个计划，再见周惠子人家是这么一个态度，韩小雨心里边啊那是五味杂陈呐。多好的女孩啊，张天培怎么就不珍惜呢？5月20号，张天培又装作愁眉苦脸的来找周惠子了。惠子啊，咱们公司这个月的人员工资还没着落呢，还有2笔必须付掉的款项，要不咱们先把婚房卖了，解解燃眉之急吧。2个人的婚房呢是在鞍山东山风景花园小区的一处复式房，甭管是设计还是装修，俩人都倾注了很多的心血。
周惠子听完之后，这心里边啊确实不是滋味，急得眼泪都快出来了。天培，那可是咱们一点一滴筹建起来的家呀。照理说，谁遇到这情况，那也舍不得呀，啊！可是张天培见周惠子有这么一些迟疑，这心病啊，可就又犯了。周惠子看张天培脸色不好，就劝他：天培，咱们先别卖房子，我回去跟父母商量一下再说。5月21号上午9点，周惠子打电话让张天培去他家一趟。上午10点的时候，张天培呢就到了周惠子家，周惠子的父母都在。张天培就不动声色的等着周家父母跟自己摊牌呢。周惠子的父亲呢就跟张天培说：天培啊，惠子跟我说了你家的事情了，你跟惠子虽然没有结婚，但差不多已经是一家人了，有什么事情要一起想办法。婚房你们花费很多呀，能不卖尽量别卖。我们这儿呢有点积蓄，还有惠子的陪嫁跟我们的养老钱，加起来差不多有40万，现在你拿去用。如果实在没办法必须得卖婚房，那你们以后就跟我们住在一起吧。老人的话出乎张天培的意料，也让张天培很感动。他知道这次爱情测试应该彻底结束了。但是啊，张天培生性多疑，一时头脑发热，他想着给这次测试来个更加完美的结局。于是呢，他谢过了周家父母，谢过了周惠子，说有了这笔钱，我再去凑个30-40万，就差不多能应付眼前的危机了。周惠子啊，就提议张天培说：你去找韩小雨吧。张天培一听，赶紧就说：我可不想找他借钱，那样的话做朋友就矮人一截了。其实啊，张天培也是做贼心虚。韩小雨知道张天培这计划，所有的内情人韩小雨是门清。可周惠子呢，以为张天培是真的抹不开面子，张不开嘴，于是呢，她决定她替张天培做这件事情，背着男朋友就来找韩小雨了。周惠子把所有事情一说，韩小雨这个感慨呀，他认为张天培太过分了，竟然让这么一个善良的女孩子以及他们那么善良的父母掏出了全部积蓄。韩小雨当时没说话，周惠子一看，以为韩小雨在犹豫呢，于是周惠子赶紧拿出来了随身携带的父母住的房子的房产证做抵押，让韩小雨借钱给张天培。韩小雨看周惠子这么做，再也忍不住了：惠子，你别傻了，我不能再骗你了，也不能让张天培再伤害你了。周惠子听韩小雨这么一说，一脸困惑呀。韩小雨只好说出了真相。听完韩小雨说的话之后，周惠子整个人都崩溃了，跌跌撞撞的回到家，把韩小雨的话对父母说了一遍。周惠子的父亲听完之后大惊失色呀，哪儿见过这样的人呢？他就劝女儿要沉住气，同时委托亲戚朋友打听张天培家在沈阳的情况。很快沈阳那边有了回信了，韩小雨人说的是真的。周惠子他父亲给气的呀，他严厉的就告诫女儿说：惠子，这种有钱人咱们高攀不起，咱们也不攀高枝儿，跟他分手吧。周惠子更生气了呀，是啊，张天培践踏我的感情，我不仅要跟他分手，我还得让他付出代价。这时候张天培还不知道这情况呢，自己呀感觉哎呦我太幸福了，我的女朋友是真爱我呀，我的岳父岳母是真心对我好啊。他呢打电话给周惠子，
说我父母啊让我赶紧回沈阳一趟，公司的事情可能还有转机呢。张天培回到沈阳，就跟父母详细的说了他对女朋友做的这爱情测试。张世杰夫妇对周惠子啊特别的喜欢，也觉得自己儿子做的确实不合适，就催张天培赶紧结婚，别再伤害人家惠子了。于是张天培当天晚上给周惠子打去电话，说有家银行对公司的新项目很感兴趣，已经在实地考察了，如果通过测评就可以贷款注资，咱家的危机也就迎刃而解了。周惠子知道张天培这是满嘴跑火车呢，于是冷冰冰的回了一句：行吧，那我等着你的好消息。张天培啊，在沈阳待了1周之后，就急急火火的回到了鞍山，找到周惠子，把那40万就退还给了周惠子。他呢，还假模假式的跟周惠子说：惠子啊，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银行赵经理考察完就立刻把资金打了过来。周惠子就问张天培：咱们的婚事怎么办呢？那当然好好办喽，咱们这是绝处逢生，要好好庆祝庆祝。周惠子啊若无其事的点了点头。好的。那么周惠子这心里边在憋着什么事儿呢？啊，他为什么还没跟张天培挑明了呢？2013年8月23号，婚礼前一天，周惠子在一个朋友的陪伴之下来到了沈阳，在张天培家的另一套房子住了下来。第二天早上10点左右，张天培迎亲的车队浩浩荡荡地开到楼下。张天培在亲戚朋友的簇拥之下，来到了周惠子住的那套房子的门口，可是房门紧闭，敲门也没人答应。一般结婚啊，全国各地习俗都差不多，得堵着门要红包，可是你得有动静啊，没见过说门堵着，可是现场安静的掉根针都能听见，那这就不对劲儿了呀。一开始呢，张天培他们往门缝里边塞了几个红包，可这房子里边啊还是无声无息的。张天培就感觉不对劲儿，赶紧用备用钥匙打开门，结果发现里边一个人也没有。他赶紧给周惠子打手机：惠子，你在哪儿呢？你闹什么呀？今天是咱们大喜的日子呀。张天培：闹？是谁在闹啊？我一心一意的对你，甚至抵押自家的房产证帮你借钱，可你却几次三番的借着检验爱情的名义伤害我。今天我就是要让你尝一下被愚弄、被羞辱的滋味。张天培一听，这心里边凉半截啊，看来周惠子知道真相了。张天培慌了手脚了，抱着最后一丝希望，低声下气的跟周惠子求饶：惠子，是我不对，我以后一定会补偿你，可事到如今了，你总得给我个台阶吧。张天培，你死了心吧，今天呢，你就举行一个没有新娘的婚礼吧。周惠子，你别把我逼到绝路上，逼到绝路上，我不会放过你们的。听张天培说完这句话，周惠子也懒得搭理他，把电话就挂了。张天培呀，当时就跟发了疯似的，乱吼乱叫。张世杰这才知道了事情的前因后果。张世杰好面子呀，当时晕倒在地，场面可就乱了。张天培见父亲气得都晕倒在地上了啊，感觉自己这口气也出不来，于是开车直奔鞍山。此时周惠子已经回到家里了，解气的就跟父母讲述了报复张天培的全过程。正说话的时候，韩小雨打来电话，就说了婚礼现场的混乱，还有张天培父亲发病的事儿，建议周惠子出去躲一躲。周惠子啊，
这才赶紧收拾东西准备离开。可刚走到门口，就见张天培出现在他面前。张天培眼睛通红，掏出了一把随身携带的水果刀，恶狠狠地朝着周惠子就猛刺了过来。周惠子倒在了血泊之中，随后被送到鞍山市中心医院抢救。经过很长时间抢救，生命虽然挽救回来了，但是脾脏破裂，也留下了终生难以消除的伤痕。最终，张天培因犯故意伤人罪被鞍山市警方依法抓捕。我们之前说过的案子各种各样的作案手法都有，用刀砍死人的，用枪打死人的下毒毒死人的，是吧？拿绳子勒死人的。但是有一样咱们没讲过，您各位也未必听过。您听说过用白酒杀人的吗？听着匪夷所思这白酒是喝的呀，这玩意儿也能杀死人？难道是用白酒瓶子糊脑袋上给人砸死的？那就不算用白酒杀人了。具体怎么回事您听吧。1964年，重庆市涪陵区一个普通家庭生了一个小女孩，叫王丽芬。由于家里边生活也不富裕，王丽芬呢上学上到初中毕业以后也就不上了，就辍学打工了。反正在80年代左右的时候，初中文凭呢说高不高但也不能说特别的低。跟现在不一样，你说现在好比说我吧本科学历，拿个大学文凭一出去，你什么文凭本科，这都不好意思跟人说，是吧？反正那时候呢，这王丽芬的父母连托人带找关系，就给他找到了一个食品站的工作。那时候各个区的食品站，这算是国企那是挺好的单位。王丽芬呢就成了涪陵区食品站的一个职工了。王丽芬这个人呢从小特别乖巧老实，工作了一段时间之后，眼瞅着也快20来岁了，父母呢就也开始着急了，得找个对象，得赶紧嫁人了。男大当婚，女大当嫁，这在过去来说，这是人们根深蒂固的一个思想观念。可是呢，王丽芬这人找对象的时候挺心高气傲的，一般的呢还真是看不上眼，上门说亲的媒人还真是不少，可是他都不愿意。这么着，年纪越来越大，爹妈可是愁坏了。这都20多了，再嫁不出去，这可怎么办呢？最后还是经过自己小姨的介绍，王丽芬就认识了比她大3岁的一个男的，叫杜军。杜军这小伙子长得挺俊俏高大威猛帅气，可是没什么大本事。一开始呢，王丽芬心里边也犯嘀咕，要看长相吧，处对象倒行，可是看他这个举止吧，看他这个能力吧，又不太愿意。他不愿意，家里人愿意呀。为了让自己爹妈高兴一点，他呢也就应付着。反正一来二去的，俩人呢慢慢的也就聊到一起去了。这杜军呢一看，哟，这丽芬这是对我有意思呀这可就更殷勤了。杜军为了能够把这大美人抱回家里边，可以说对王丽芬是言听计从。只要是逢年过节，拎着东西就到王丽芬家里边，自己去了呢也不当自己是外人，跟王丽芬的父母是又陪着聊天又在那儿帮忙干活。他这付出也得到了回报。什么回报王丽芬的父母可喜欢上他了。小芬我看杜军这小伙子不错，长得帅气的男孩不少，可是喜欢干家务活的难找适合以后过日子。经过父母苦口婆心的劝说，王丽芬呢对杜军的态度慢慢的也发生转变了，甚至后来有点依赖杜军了。就这么着，俩人之间的关系是越来越融洽。
男女之间的那点感情也就有了。1987年，两个人在双方父母的催促之下，正式登记结婚。这一结了婚，可就是一家人了，接下来过的可就是一家日子了。为了过上幸福的小日子，婚前从来不干家务活的王丽芬，这回啊也放下架子了，为这小家忙里忙外，工作上踏实认真，到了家里边也是吃苦耐劳。杜军的表现呢，也挺让王丽芬高兴啊，在外边工作的也挺好，只要一拿着工资嘛，准给王丽芬带回家去，你啊收着，以后咱们有了积蓄，做点小生意，咱们自己当老板。俩人这小日子过得是有希望有盼头。可是好景不长，结婚之后没多久，一次偶然的机会，杜军呢染上了赌博的恶习。赌博这玩意儿就是你在玩之前，我就想着我绝不会碰这个东西。哎呀，你看那些赌得倾家荡产的人怎么那么傻呀啊！我哪怕玩玩，我绝对不会沉迷于此。可真一玩上就不一样了。夫妻俩为这事儿啊整天的吵架，有时候王丽芬也想过，我还跟他过什么日子呀，散了就得了。可是没办法，尽管看见丈夫杜军整天围着赌桌转，但是啊现在已经怀上杜军的孩子了。杜军呢尽管毛病没改，但是人道歉勤快呀，每回一吵架呀，丽芬呐，我再也不玩了啊，我对不起你，原谅我吧。每回这么一说，王丽芬呢也就原谅他了。这么着，这日子呀一天天的过下去，这杜军这赌博的习惯啊，也是一会儿也没改。一转眼就到了1999年了。在时代大背景之下，过去的那些什么食品站呢、供销站呢，都干不下去了。食品站裁员，王丽芬呢就下了岗了。王丽芬这一下岗，可就没有工作收入了呀。她倒是也不气馁，为了孩子，为了家庭，不就丢了一份工作吗？咱呐，出去照样能够养活自己，出去四处打零工。这时候啊，问题最大的还是杜军。杜军赌了这么多年，那是嗜赌成性，什么媳妇儿，什么孩子，什么也顾不上了，就是顾得上赌博。不光自己把自己积蓄给输光了，还欠了一屁股赌债。那你自己还不上，人那些债主就去找王丽芬去呀。今天你上门要赌债，明天他上门要赌债，这日子还过得了吗？几番折腾下来，原本挺幸福的小家庭，现在啊已经不成样子了。我说杜军呐，你10赌9输，你为什么不好好工作，安心过日子呢？王丽芬眼瞅着这家就要塌了，只能是委屈的对丈夫好言相劝。你懂什么呀？赌的是命运，知道吗？要赌就别老想着赢，你放心吧，命运总有一天会垂青我的。嘿，这时候啊，杜军已经不道歉了，不跟过去似的，丽芬呐，你原谅我吧，没有了啊，我命由我不由天，我一定能在赌桌上实现人生逆袭。他现在是走火入魔呀。王丽芬呢也没办法，后来一想，杜军呢，他原来是爱我的，他是重视我的。这么着吧，我使一招杀手锏。什么杀手锏呢？故意冷落杜军，你再赌吗？我不搭理你。这要放到往常，杜军就害怕了，就紧张了啊！我这放心，我什么都听你的，你只要别生气就行。可这一回啊，嘿，你爱搭理不搭理呗？不是我回去你不愿意搭理我吗？行啊，我不回去了。杜军开始夜不归宿啊！之前呢是很单纯的喜欢赌博，现在又加上一条赌博加酗酒，有时候3更半夜一回到家是醉得一塌糊涂。回去之后对王丽芬是呼来喝去啊，这喝醉了酒的人胆子都大呀，是吧？
喝酒之前恨不得天下都是我老子，喝酒之后那我是全天下的老子啊！可能很多人有这种感受，是吧？王丽芬呢，稍微说点什么，那杜军对着他就是拳打脚踢呀，一点夫妻情分也不顾及了。王丽芬呢，就因为想着有孩子，为了孩子，说什么这日子也得过下去。一直到了2005年，儿子终于是长大成人了。这一回啊，杜军对他又是拳打脚踢啊。王丽芬一看，得了吧，我原来为了孩子我都忍了，这回啊我不忍了，下定决心结束这段婚姻。最终经过法院判决，王丽芬终于结束了这段婚姻生活。离婚以后呢，孩子呀是归丈夫抚养。王丽芬呢，虽然舍不得孩子，但是啊，终于啊不用天天看见杜军了。也就是看望孩子的时候，才跟杜军偶尔的碰上一面。王丽芬原本以为跟杜军离了婚了，我这美好新生活就开始了啊。可是现实残酷的告诉他，同志，你想多了。王丽芬离婚之后不久，在一家水果店找了一份工作，当营业员。他呢没有杜军的纠缠，自己呢也有一份不算高，但是养活自己没问题的收入，那挺好啊，每天过得挺充实。由于工作勤勤恳恳，工作得很出色，老板呢对他也是赞赏有加。也考虑到一个女人生活不容易，总是想着法子的帮助她。闲着没事的时候呢，俩人也一块聊聊天。这水果店老板呢叫刘明。刘明啊，其实生活也不是顺风顺水，原来呢家庭挺幸福挺美满，后来妻子啊就病死了。好几年的时间，甭管别人怎么介绍怎么劝啊，他都走不出来失去妻子的这种阴影。所以尽管说水果店生意还不错，生活呢也挺富裕，但是一直没有娶妻生子。这一回看见王丽芬勤勤恳恳，人呢确实不错，俩人呢也因为工作的关系经常有交流，一来二去，俩人慢慢的就到了一起了。转眼就到了06年秋天了，王丽芬离婚也1年多了。在刘明的追求之下，王丽芬呢就接受了这段感情，俩人呢也就开始计划结婚的事儿，商量在07年春节举行婚礼。王丽芬想的挺好，我这嫁给一个对家庭负责任的好丈夫，以后我这幸福日子可就来了。可是这一天呢，下班回家的时候，他发现，同志，我又想多了呀，哈哈，怎么呢？在家门口有人等着他呢。谁呀？杜军。那么杜军这回来找他要干嘛呢？咱们上期节目说到了，这一天呢，王丽芬下了班回到家，发现前夫杜军就在家门口等着呢。王丽芬这一看杜军呐，都不成样子了，因为杜军是债台高筑啊，欠了一屁股债，整天的借酒消愁，邋里邋遢。本来王丽芬呐还挺替他感觉可怜，可这时候杜军一张嘴，王丽芬那点怜悯之情是一点也没有了。恭喜啊，你要结婚了，哎，你过上好日子了，可不能忘了曾经和你同甘共苦的我呀，给我5000块钱解决一下温饱吧。说的是吊儿郎当。杜军，你这个无赖，现在还有脸找我要钱，我和你还有什么关系啊？你别忘了啊，咱们还有个孩子呢，要是把我惹不高兴了，我就把你这婚事给搅黄了，你信不信？这杜军呢，离婚之后啊，那赌得更厉害了，欠的债是更多了。他呢，因为整天忙着赌，也没工夫纠缠王丽芬。可是债越来越多，日子过不上去了。原来还没离婚的时候吧，王丽芬还经常帮着还点，这一离婚了，没人帮他还呢。输得一塌糊涂的杜军
偶然之间听说王丽芬要结婚了，怀恨在心的他决定来找王丽芬敲一笔竹杠。王丽芬一看见杜军这样子，给他气的呀，可是也没办法，最终还是念及过去的感情，把辛苦攒下来的5000块钱的积蓄就交给他了。在王丽芬的一再要求之下，杜军也信誓旦旦的说：“你放心吧，我以后再也不来了，我绝对不骚扰你了。”可这事儿有一就有二，有二就有三。杜军就这么着隔三差五的就来找王丽芬要钱，很快把王丽芬所有的积蓄就都挥霍光了。为了自己的新生活，王丽芬甚至把刘明交给他的办婚礼的钱也拿给杜军了。不久之后，刘明也知道事情的真相了，气冲冲的拉着王丽芬找杜军算账去了。一个未婚夫，一个前夫，见面之后您就琢磨吧，好得了吗？俩人没说两句话，可就打了一块去了。最后在民警的劝解之下，这才拉开。知道实情的刘明不仅没责怪王丽芬，反而对他更体贴，更照顾他了。在刘明的保护之下，王丽芬确实有一阵子没受到杜军的骚扰了。可是就在他们准备举行婚礼的前一个周末，刘明莫名其妙的被人打成了重伤，住进了医院。当天晚上，王丽芬回家说做点晚饭给刘明送回去。可是一到家门口，就发现杜军在那儿守着呢。这回杜军不是来要钱的，就给留下一句话：“王丽芬，你个臭娘们儿，不要以为傍上个有钱的汉子你就能逃出我的五指山，以后他们有你们好受的。”说完就走了。听完这句话，王丽芬当时感觉整个世界都坍塌了整个内心都崩溃了呀！怎么我都离了婚了，我还逃不过他的魔爪呢？当天晚上，王丽芬是强挤笑容整理好心情，回到医院陪刘明去了。不过也就是从那天晚上开始，王丽芬决定离开刘明。她不忍心这个好男人因为自己再次受到伤害。就这么着，刘明伤好之后，王丽芬鼓起勇气就跟他提出了分手。这第二份爱情也就这么无果而终了。王丽芬够善良了吧，够忍让了吧，可杜军变本加厉，蹬鼻子上脸。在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里，王丽芬又有那么一两段感情，最后都让这杜军给搅和黄了。在这种前提之下王丽芬脑海之中有一天突然闪过一个念头：我只有杀了杜军，我才能过上平静的生活呀。可是她这样一个善良的女人，行凶作案想都不敢想用普通的方式勒死他，砍死他砸死他，太血腥了，下不了手，又不认识这方面的朋友，那怎么办呢？王丽芬突然想起来，对呀，杜军不是喜欢喝酒吗？那我从这方面下手2009年4月中旬，他找人一打听，说一般健康人每1个小时肝脏的解毒功能只能排解30毫升的酒精。换句话说，1斤50度的白酒起码得8个小时才能排解完。如果短时间内大量喝酒，酒精停留在体内就会引起酒精中毒，轻则伤身，重则夺命想到杜军酗酒如命，得嘞，我用酒我醉死他。王丽芬敲定方案之后，就开始准备工作了。为了万无一失，各种查资料由于跟前夫一直有矛盾，所以自己也不方便出面。那么到底该用谁来扮演这个杀手呢？王丽芬仔细的把身边能信得过的朋友都筛选了一遍，最后锁定了自己的2个朋友，一个叫魏玲，一个叫魏琴。这俩人是姐妹，同时也是王丽芬离婚之后认识的好朋友。
平时王丽芬有什么不顺心的事儿啊，都会跟他们说。俩人对杜军的行为呢也很不满，俩人呢多次就跟王丽芬说：“丽芬呐，我们出面为你出这口恶气。”09年5月初，王丽芬就把魏玲、魏琴就约出来了，在一个小餐馆里边，仨人一阵推杯换盏啊。随后王丽芬突然严肃起来了：“你们两个是我最好的姐妹了，现在只有你们才能帮我呀。”随后就把这计划说出来了，打算呢让他们俩把杜军约出来，然后用酒醉死杜军。丽芬呐，咱们是好姐妹啊，你有难处我们肯定会帮你的，哪怕帮你揍他一顿也行啊，但让我们去杀人，我们没那个胆子呀。杜军是什么人呐？你们打得过他吗？就算让他受点教训，又能改变什么呢？王丽芬是一边哭着一边说他这计划。好姐妹，杜军是做保险业务的，我们可以利用工作借口把他约出来之后，神不知鬼不觉的灌醉了他，直到他酒精中毒。魏玲和魏琴知道王丽芬的苦，但也知道杀人的后果，因此当时呢也没答应。直到后来有一次聚会，三个人又提起了杜军，又提起了那个杀人计划。魏玲跟魏琴呐琢磨来琢磨去，最终还是决定帮王丽芬把杜军除掉。就这么着，王丽芬随后把杜军的手机号告诉魏玲了，并且给他300块钱购买作案用的手机卡和杜军联系。6月28号上午，王丽芬找到魏玲，让他当天实施作案，并且给他800块钱作为喝酒的开销。下午5点左右，魏玲啊就按照王丽芬给他的电话拨通了杜军的手机。喂，杜先生吗？我想给父母购买保险，想咨询一些细节问题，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有空出来面谈呢？杜军最近一段时间一直没有接着单子，这家伙总算能来钱了，又跟我赌博的了，高兴的呀！行，面谈。杜军挂掉电话之后，就兴高采烈的来到了约定好的地方见面了。没过多长时间，魏玲、魏琴也开车赶到了这个地方。最后啊，他们决定到距离涪陵城区30公里外的白涛镇的一个农家乐吃饭。当他们到农家乐以后，天色也晚下来了，两个美女在旁边不断的恭维着，杜军也沾沾自喜啊，你看我年轻时候长得帅，现在也魅力不减呢，是吧？你看，哎呀，俩美女围着我转来转去的啊。吃饭的时候啊，杜军呢主动点了38度的劲酒啊，就那种药酒，准备喝个痛快。可是杜军的酒量远远超过魏玲和魏琴呐，人是这么多年练出来的呀。虽然魏玲、魏琴是有备而来，可酒桌上那也得甘拜下风。几个回合下来，一看不行，招架不住了，所以魏玲又搬来一个救兵，叫陆涛。陆涛呢，因为工作关系总陪客户喝酒，这个人可是酒量惊人。随着陆涛的加入，杜军呐，在3个人的盛情之下啊，很快一个人就喝下了2斤多的劲酒，醉的是一塌糊涂。魏玲和魏琴随后把陆涛打发走了，把杜军呢扶上了车，然后俩人按照计划把醉得不省人事的杜军拉到农家乐附近的一个公路边的水沟里，就扔那儿了，然后开车就走了。6月29号上午，附近一个农民发现了水沟里的杜军。嘿，怎么喊都没反应，就打了报警电话。警方赶到现场的时候，确定杜军已经死亡多时。经过法医鉴定，杜军是酒精中毒死亡。警方经过分析之后认为，这是一起谋杀案，于是把当天和杜军一起喝酒的人锁定为了嫌疑人。7月3号，就在警方还搜集证据的时候，王丽芬呢，因为良心不安，
到公安机关投案自首，并且如实交代了作案事实。随后魏玲和魏琴姐妹也被公安机关抓获了。当年11月23号，重庆市第3中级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此案。因为陆涛是被邀请过去喝酒的，人就以为是一般的朋友聚会，人也没多想，所以检方呢没有指控他。而王丽芬、魏玲和魏琴故意预谋用酒精杀人之后，采取非法剥夺他人生命的行为，涉嫌故意杀人。在庭审过程之中，王丽芬的辩护律师认为，杜军作为被害人有一定的过错，此案是婚姻家庭纠纷引起的，不同于一般的暴力故意杀人案件。再加上王丽芬有自首行为，主观恶性不深，社会危害性不大，所以请求法院从轻处理。在审判之中，杜军的家属表现的态度也不一样。杜军的母亲以及杜军的兄妹都认为杜军生前确实对不起人家王丽芬，愿意谅解王丽芬，请求法院从轻处罚。而杜军和王丽芬的孩子呢，在开庭之前向法庭递交了刑事附带民事索赔，要求包括他母亲在内的3个被告共同赔偿30多万。后来又当庭变更为了6万元。2009年12月21号，重庆市第3中级人民法院对此案作出一审判决，判处王丽芬、魏琴、魏玲犯故意杀人罪。由于案发之后主犯投案自首，最后法院鉴于3名被告认罪态度良好，并且有自首情节，对他们酌情从轻处罚。王丽芬、魏琴、魏玲3人分别被判处10年、7年和6年有期徒刑。